看到我们的百发百中。运用弓箭射击取代 App 点击方式，结合传统与现代科技，正式启用新竹县原样好部落云端行销导览购物平台 App。只要透过手机下载软体，打开 App， 就能看到新竹五峰乡以及尖石乡农产品以及相关观光资讯。你去露营嘛，然后你剩下时间，可能要回程的时候，我想买农特产品，看，哎、欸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、啊、我就觉得这蛮方便的。过去我们可能要在路边啊，要摆一天，可能只卖出一包，还有几个而已。那有这个通路的话，我们就不用担心说我们采收的都卖不出去。部落小农开心有这样的平台建制，提高原乡产业曝光率。新竹县政府配合经济部4G 智慧宽频应用城市补助计划，与资讯公司合作，打造地方农产品以及观光旅游业应用软体，借由科技缩短距离，为部落产业另辟新契机。我们借由我们的工具，有我们的4G 的这个行动应用，本来在很偏远才能够买得到的，或是才能够开车开到的地方，我们借由这个 App， 我们去很简单的去了解这个文化。我们可以由各方面行销工作能够做得更加落实。大朋友小朋友，只要你手机 APP 一打开来，用原乡新竹县的原乡要采购哪一种东西，我相信应有尽有。平台内容结合了尖石五峰地区的农特产品、手工艺品、民宿露营、部落美食、文化生态游程五大类主题资讯，共120笔店家资料。县府也呼吁平台为免费使用，欢迎新竹原乡地区的族人加入使用。《原视新闻》Shana Daku 新竹五峰采访报道。